所有经典的由头一定会有，这真的很重要，因为我常常在路上看到很多男生的油头，就是只有大便，然后这个地方好像猫进去一块，你就觉得这个比例好像不行，真的不行。大家好，这里是科学减法实验室，我是魏子渊。如果还没有订阅频道的朋友们，赶快订阅我的频道，开启字幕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你就不会错过最新的影片。要说到今天这个主题呢，就要讲到我这个星期呢，在网络上面看到一个片，就是郭富城呢做一个慈善的一个演唱会。那这演唱会呢，最主要是那个武汉肺炎的关系呢，香港很多都没有工作，所以他是要帮忙做一些募款。那看到的时候呢，因为流量非常大，所以呢，我们就决定来做一档郭富城的油头，原来可以这么简单。OK， 我们先来看到就是郭富城的油头的发型。那你会看到这边有三张图，右边呢是余文乐，中间是郭富城，左边是我的作品。那各位会注意到一个很明显的一件事，就是所有经典的油头一定会有大边跟小边，这真的很重要，因为我常常在路上看到很多男生的油头，就是只有大边，然后这个地方好像猫进去一块。你就觉得这个比例好像不行，真的不行。所以真正的经典油头一定要有大边跟小边，因为小边代表是那种经典的那种方形的感觉。那讲到方形，其实男生跟方形有绝对的关系。来看一下这张余文乐的，这边有一条重量线，郭富城这边也是重量线。那我的作品这边有一条重量线，然后这边是厚的。那为什么要讲这个呢？其实因为讲到男生，其实男生的层次跟方形有绝对脱离不了的关系。如果你希望剪出来的效果它一定有厚度的话，一定是方形。那再来就是我们讲到刚刚我们讲到的大边跟小边，一定要有大边跟小边。这边是小边，这边是大边。那记得大边跟小边千万不要连接哦。刚开始流行油头的时候，我真的有看过有发型师把小边跟大边啪把它连接起来，真的是悲剧。所以千万不要，千万不要，好，千万不要。那一般来讲，因为油头基本上它是一个经典的，所以这边应该是一个圆弧状的，圆弧状的。所以我们所用的分区基本上就是圆形分区，圆形分区它是柔和并且饱满的感觉，那也符合我们油头的一个架构。但是有一个地方千万不能连接，哪里呢？就是刘海。刘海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千万不可以连接，因为一连接这边就会有洞。所以呢，我们等一下画分解图的时候，就要跟大家讲到男生的刘海要独立分出来。那废话不多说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OK， 好了，那我们就画完这个郭富城的这个油头的这个发型喽。各位可以注意到几个重点，就是首先一定会有的就是大边跟小边的之间的差异，大边、小边。那大小边就是我们的自然分界线。那一般来说，我们自然分界线，你可以稍微分直线或者是弧线，就看你想要表达是那种比较复古的，我们就会分圆弧线；比较现代利落，我们就会分直线。那再来就是刘海的部分，你会发现刘海这个地方我们会独立分出一区来，因为刘海的架构尽可能在连接的过程当中保留比较多的长度，并且角度稍微低一点点，就是基本上是在角度相当低的地方去做连接，因为一旦抬高就有可能会有空洞的一个效果，所以刘海这个部分稍微注意一下。而且通常来说油头的刘海都会比较长，那这样的话在吹整上面也会比较感觉比较复古。那再来就是推的部分呢，那推的部分呢，基本上现在流行渐层，那真正的经典油头其实会保留比较多的长度，所以你会看这个郭富城的这个发型，基本上它旁边没有理得非常光。那再来重申，就是这个连接的部分就看发性的状况，如果说他的头发比较硬，你可以稍微保留一点点长度，如果稍微比较软比较好整理，你可以稍微做一下连接，因为连接起来的效果真的会比较好，因为它感觉会比较经典。再来就是顶部这个地方的长度跟你的蓬度是有绝对关系的，好，剪得越短越蓬，但太短就没有那么好效果，就会比较像平头了，因为它就跟你的另外一边的差异就不大了，就是我们的这个小边跟大边的差异就不大了，好不好？那这就是我们今天这一期的节目咯，每周五的6点我们同步的首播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并且追踪我的 IG， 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